你的帕萨特刹车的时候会有异响吗？今天我们来讲帕萨特刹车的几个特性。第一个特性啊，就是你踩刹车的时候啊，有时候突然觉得刹车有一段是空的，这是因为你在 ACC 巡航，或者说它在紧急制动、泊车制动的时候啊，它自动帮你刹车了，所以说你踩下去有一段感觉是空的啊，这是一个正常的情况。第二个特性啊，就是你起步啊10公里到15公里的时候啊，你会感觉车的右轮旁边会吱的一声啊，大概就是有个声音哈，那是因为我们的这个 ABS 棒在加压质检啊，这也是一个非常正常的现象。第三个特性啊，就是由于我们的刹车碟是铸铁材质，铸铁遇到氧气就会产生锈点，这很正常。那如果车子里停的时间长一点，在阴雨的环境下会产生一个锈迹，那我们的刹车片和刹车碟摩擦的时候就会有一个声音。这也就是说，你车子停了几天以后，你突然来开车，你会发现刹车会有摩擦的声音，但是你踩几脚把上面的刹车锈点磨掉以后，就不会有任何声音了，这也是一个很正常的现象。第四个特性啊，就是阴雨天气长时间停车啊，我们的电子手刹锁住了后面的刹车片，就是用电动机的压力把它给压紧、压实到我们的刹车碟上。但是由于刹车碟生锈，刹车片和刹车碟会粘接在一起，并且很紧。当你停了好长时间以后啊，启动车辆松开电子手刹，只是电机的部分松脱开了，但是我们的刹车片和刹车碟还是紧紧的粘在一起啊。当你起步的时候呢，刹车片和刹车碟就会硬生生的脱开，这个时候就会产生一个响声，有时候很大，也是正常的现象。第五个特性，咱们的自动驻车功能啊，是利用 ABS 缺段回路锁定4个车轮，而电子手刹只是锁定后面的2个车轮。上下车的时候啊，或者说你的车停好了，你空摇后轮的时候，有可能会产生吱嘎吱嘎的声音。就像这个时候我们摇动车辆，或者说后面的人上下车的时候，我们的后轮这个地方可能会产生吱嘎吱嘎金属的声音啊，这是很正常的，因为我们只锁定了后轮，我们前面2个轮是没有锁定的。在这种情况下，我们的前轮还是可以前后小幅度的移动，或者车子可以左右非常小幅度的移动，加上车身的晃动，我们车后面的连接件或者说刹车片和刹车碟之间会产生一定的异响，这是很正常的现象。第6，刹车片啥时候换？我这个车子已经有10万公里了，估计还可以用个6到10万公里，当然也要注意观察。拆掉轮胎、补胎的时候啊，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我们的刹车片的厚度，如果太薄了，过了安全线就可以换掉。第7个特性啊，涉水以后，咱们的刹车片性能是可能会下降的。过水以后啊，应该轻踩刹车，排干水分以后就可以恢复正常。第8个特性啊，刹车的时候有很尖锐的异响啊，或者说单个车轮的异响，应该下车看一下4个刹车碟有没有产生划痕和沟壑。这很有可能是小石子和小沙子进入了我们刹车片和刹车碟那很极小的间隙之中而产生的异响。如果发现了，取出来就行了。这种情况一般极少发生。暂时就随机想到的这8点，都是我在日常行车过程中总结的经验。还有什么特性需要注意的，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是明司机，欢迎关注，也欢迎加入我的粉丝群，一起聊聊帕萨特。